大家好，我们是牛爸兔妈。今天呢，我们继续来讲《Good Inside》这本书的第25章，如何帮小孩培养自信。在这一章的开始呢，作者提供了一个情境，就是6岁的小孩和朋友们一起玩撕名牌的游戏。他的妈妈发现呢，他总是第一个被抓到，应该就是他比别的小孩跑得慢一点。朋友们一走呢，小孩就开始哭，对妈妈说，他们都比我快，我总是第一个被抓到，我就是最慢的小孩。妈妈好心疼啊，但她不知道该怎么做。可不可以和他说，就是比方说你今天状态不好，或者说就是跑步不是你的强项，然后你别的地方比较厉害，鼓励一下他就是。作者说不要这样呀。虽然我们是好心，以为这样做可以提升小孩的自信，但作者说其实恰恰相反，它会破坏小孩的自信。为什么？作者说，我们通常都觉得自信就代表我觉得自己很棒，我觉得我有能力做好这件事儿，我对自己很满意，对吧？对。但其实不是这样，因为这样就代表当我们感到痛苦和失望的时候，我们就不能自信了。我们得赶紧摆脱这种感受，才能重获自信。那你这个小孩就是跑得慢呢，他就是会感到痛苦和失望。那等于我们在对他说，你得赶紧改变你的感受，我比你更了解你应该有什么样的感受。我觉得有道理。所以自信是，即使我感到很失望、很痛苦，但是我仍然可以接纳全部的自己，不管是强项还是弱项，然后依然相信我自己是好的，做我自己是没问题的。对，自信就是在各种情绪中都能接纳自己，无论这些情绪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。比如呢，以我们成人为例哈，假设你正在开一个很重要的会，可是呢，你听不懂对方在说什么，这个时候你内心的感受可能是比较负面的，你会想啊，我好晕，我怎么听不懂？那这个时候自信的表现呢，是坦诚的表达我没有听懂，你去和对方沟通，把问题搞清楚，对吧？那能这样做到的前提呢，是我们能告诉自己，我听不懂，但我相信我的感受，我可以有这样的感受，这不代表我不好，对吧？对。其实我听这些，感觉压力有点大。为什么？我其实觉得，就是哪怕一个人他各个方面都不比别人好也无所谓，只要他自己能自洽，也是一种自信。对，是。就这些例子当然是对的啦，你开一个很重要的会，你做好了没做好了，其实你关键是你自己能不能和自己自洽，只要你自己能接受自己就 OK， 你就会显得很自信，活得自己很高兴很舒服。但如果你哪怕是在很多地方你有时候拿第一名，但你总是对自己不满意，你也不会自信的。对，那你为什么刚才说你觉得听这个压力很大？因为我感觉这里举了很多例子，就是讲到可能孩子在这里做得好了，那里做得不好了，就是感觉在每个方面都要比。这个书是告诉我们不要比对，他可能举的例子就是这些方面的例子。但是就我们以前看那个 Siblings Without Rivalry 里面也说了，就是人的天性就是会比啊，你没有办法，人就是会去比。我们只是作为家长，我们只是去引导孩子，告诉孩子你是什么样的，爸爸妈妈都爱你。对，这个对。那我们怎么帮孩子建立自信呢？首先第一个方法呢，是我们学了无数遍的知识点，就是我们想要小孩接纳和肯定自己的情绪，我们就得接纳和肯定他们的情绪。比如呢，牛牛跟我们说，妈妈，我不想去上游泳课。我们不要说啊，你不是一直都很喜欢游泳课吗？我们可以说的是呢，啊，你现在就是有一种不想去游泳的感觉，对吗？这很正常，我们一起来想想办法吧。第二个方法呢，是引导孩子向内，从自己身上寻找认同，而不是向外去别人身上寻找肯定。因为我们希望孩子看重内在的品质，而不是外在的成就，对吧？比如小孩参加一项体育运动，我们想表扬小孩，我们的角度可以是啊，你愿意去尝试新鲜事物，你有去努力练习啊，你面对输赢的时候态度很棒，这些。而我们应该尽量避免的角度是说，你就是进了最多球的那个人，你就是全场 MVP。我挺喜欢这一章的。为什么？
就觉得和我自己小时候的一些想法特别契合。小时候就有这些想法啦？就是我小时候也是特别讨厌把自己和别人去比来比去的。对。然后我觉得有很多我同学的家长就是这么做的，好像我爸妈也不会特别的把我和同龄人去比较太多。我觉得这个其实对我帮助挺大的。对，我也觉得我爸妈这一点也做得很好，就是没有拿我去和别人去比，所以我觉得我是一个很小嫉妒心的人。你拿你和别人去比，就像这里说的，你就会很容易从你比别人好这个事情上获得肯定，而不是说你比昨天的自己进步了一下，从这里面就找到这个肯定。其实挺不好的，然后压力也很大，然后生活也很容易窒息。对，一样的，在小孩的学业上呢，与其夸他最聪明，分数最高，我们应该夸他的是呢，你愿意花时间学习，你对知识有好奇心，对吧？对。如果你不知道该怎么夸呢，作者还提供了一个万能的句式，就是我们可以去问小孩，你是怎么想到要这样做的呀？比如呢，小孩画了一幅画，你可以问他，你是怎么想到要这样画的呀？小孩做出一道数学难题，你也可以问他，你是怎么想到要这样解的呀？这样呢，我们传递的信息就是我们对他做的过程感兴趣，也可以引导他们去欣赏他们做的过程。回到开始那个小孩跑得慢的例子呢，妈妈可以做的是先接纳和肯定小孩的感受。她可以说，你今天玩游戏真的很不容易，一直被抓到，感觉肯定不好受。我知道你可以感到难过，妈妈陪着你。挺好的。那虽然他并没有给孩子一个解决方案，但是其实陪着孩子走完这个情绪其实就足够了。对，这就是我们这一期的内容啦，我们下一期再见啦。啦。